县内轻艇及划船运动慢慢发展起来，尤其水里上工的团队，光在去年得奖数就有4金2银7铜，如此优异成绩是占了本县体育得奖数的1/3以上。不过，因为未纳入本县优秀体育奖助金，议员萧志全提出了建言，希望这些得奖学生也能获得奖助金的奖励。我们去年度南投县拿到的奖牌我们这个轻艇跟划船就占了1/3以上。因为孩子的鼓励我想是相当需要的。我们的那个奖助金一般我们就运用在全中运的部分，在符合亚奥运的部分我们都没有做颁发。这个部分我是不是可以请我们主计这边帮我回答一下？在财政可以的话，我觉得对孩子的鼓励是相当的重要的。一样拿到金牌，可是他为什么没有奖助金？关心县内财政的议员李永宏，今日也对权责单位业务表达关心，而对县内公务人员的薪资建议，希望一切都能够正常核发。对于这一个财产的处分，还有设定这些地账权，这个是你的最专业但是呢，我咧讲我讲你是不是当甲咱南投县的公务员，甲咱所有的这做一个承诺，伫你做财政处长的这个任期内。薪水会当照时间发，不是对你要求这点就好。你有啥承诺无？这南投县都去折散，有当时若个薪水去拖掉实在是唔好啦。所以我嘛真希望讲你会当准时发啦经过议员们的提出建言，权责单位也允诺改善，不管在学生的体育奖助金以及公务人员的薪资上，希望能够做到最好的服务。民意新闻黄一怀南投县议会采访报道。